欢迎来到热点新闻频道，请订阅并关注以获取最新资讯。诚意24季重燃长安，去 IP 化时代下的原创逆袭。本以为今年的古装剧赛道要平淡收场，没想到长安24季逆势突围，成为当之无愧的年度黑马。这部诚意主演的原创剧集，首播当日收视率即突破2%。创 CCTV 8次黄金档年度最高，在优酷平台开播仅3小时，热度值就冲破7000，如今热度更是破万，稳坐优酷悬疑剧、古装剧、传奇剧3榜榜首。热度之外，长安24季的口碑同样能打，不仅剧中资深戏骨的表演可圈可点，青年演员的演技也有所成长。剧中扎实缜密的剧情结构和鲜活立体的人物群像圈粉无数，靠着强逻辑、快节奏的叙事风格，长安24季成功实现了原创 IP 的逆袭。长安24季将故事背景设定在架空的文成年间，讲述了虎臂卫社记者刘子温之子谢怀安背负灭门深仇，隐忍10余年谋划，以淮南县衙主簿身份重返长安，在江湖纷争与朝堂暗战中步步为营，开启志纪对决与守护山河的故事。不同于近年来的古装剧走多线并行、元素融合的路子，长安24季偏偏反其道而行之，果断摒弃了常见的爱情副线和庞杂的派系斗争，将焦点对准了主角谢怀安前期精密复仇，后期保家卫国的过程。这种从传统历史权谋叙事到现代快节奏策略叙事的范式转换，精准契合了当代观众对叙事效率的新生需求。不同于以往复仇剧惯用的冗长闪回来进行情绪渲染，长安24季并未陷入苦大仇深的情绪内耗，对主角的痛苦过往处理的克制又恰到好处。剧中谢怀安的回忆中，父亲宽厚慈祥的身影与临终嘱托，化作谢怀安10年隐忍、步步为营的核心动力。重要角色的下线也既没有占据过多的篇幅，又能充分挑起观众的情绪。剧集将所有人物行为、情节走向与戏剧冲突，始终围绕在复仇和保家卫国这一核心主线上。故事从淮南偏远县衙拉开序幕，谢怀安以小小主簿的身份登场，他奉新帝密令入京的每一步都目标明确。初入长安面圣时，他仅凭奏折的文风与用词差异，就精准辨出新帝萧武阳早年任藩王时的手迹，从帝王看似随意的闲谈里，敏锐捕捉到对方想铲除异己的心思。仅凭同行官员的几句言谈举止，就点破了对方的摇摆立场，节奏干净利落。剧情从困境出现到谋事破局，再到见招拆招，一气呵成。这种信息紧密的叙事选择也让长安24季与其他古装权谋剧区隔开来。以《琅琊榜》为代表的传统权谋剧，注重对政治哲学和世人精神的细腻描摹，派系之争背后的理念与伦理的碰撞。长安24季则另辟蹊径，提供了一种逻辑推演和拼凑真相的智力快感，观众的追剧动力从对人物命运的深沉慨叹，变成跟着主角团队利用现有资源，巧妙破解困局的智斗游戏。当然，这种极致聚焦的叙事策略，在收获商业成功和类型突破的同时，也不可避免地丢失了部分权谋剧的美学特征。在追求叙事速率中，剧集特意简化了历史的纵深复杂性和权力斗争的灰色地带，权谋较量变得目标明确，正邪对立关系也变得相对清晰。长安24季中的角色，比起那些经典剧作里充满哲学思辨的人物，的确少了些许史诗感与悲剧感。长安24季在人物塑造上也打破了传统模板的束缚。男主角谢怀安告别了文武双全、身负绝世隐秘的完美英雄人设，武力值平平的他，
生存和复仇全靠超凡的记忆力、缜密的逻辑推理、对制度与人心的精准洞察。10年间悄悄搭建的信息网络、知识、情报和心智博弈成了他最厉害的武器。表面看，谢怀安是个腹黑阴狠、擅长操控人心的谋士，一句君子报仇，片甲不留，尽显决绝。面对有血仇的亲叔叔刘子言，他不听辩解，杀伐果断。在发现废帝伤害旧仆后，他眼神瞬间冰冷。随后的反击也是毫不留情，被戏称为铁锹战神。但在这份狠戾之下，他内心却充满温度和道义感，对有意悔改之人总能留有余地。他能体谅车夫的苦衷，而为痛下杀手，救下送葬人仆逆川，并帮他完成夙愿。对待挚友更是真诚热忱，亲手下厨做饭不在话下。为了保护妹妹，哪怕强忍不相认的痛苦，也心甘情愿。在国家有难的时刻，谢怀安也能暂时放下仇恨，和虎臂结盟，一致对外。这种理性计算和人性温度的交织，让谢怀安变得真实又动人。尽管主线剧情紧凑，剧中的配角群像却同样生动立体。女主白婉外表是温婉柔弱的画师，骨子里却坚韧果敢。危急关头能和兄长默契配合，完成漂亮的致命反击。剑客叶铮作为团队的武力担当，与谢怀安配合默契，多次化解危机。将领顾玉心系苍生，即便身负伤病，照样能策马领军。为了换取长安长治久安，主动向皇帝交出兵权。就算是身处博弈顶端的皇帝和反派，塑造的也相当有层次感。新帝萧武阳是当朝帝王，他看重谢怀安的仇恨与能力，主动与其合作铲除权臣。但在心理上，一切以巩固皇权为上。严凤山是虎贲军统帅，权倾朝野。正是他策划了针对谢怀安家族的灭门惨案，成为全剧复仇的起点。整部剧另一突破性的设定，就是成功解构了个人英雄主义的神话。谢怀安的复仇之路，从来不是孤胆英雄的独角戏。当他在旧宅被重兵围困，是朋友以命相搏断后，才给他换的一线生机。当他需要潜入龙潭虎穴般的敌营取证，是白婉乔装改扮吸引注意力，创造出关键机会。他的每一次破局，都离不开团队成员基于绝对信任的协同作战和无私付出。长安24计最成功的地方，就是环环相扣、逻辑自洽的反转设计。作为原创 IP， 长安24计的剧情走向对于观众来说是未知的。也就是说，这是一部需要观众带脑子追的剧。每一集情节暗藏的提示都是值得反复推敲的细节。就拿第1季的瞒天过海来说，前一秒谢怀安还在和淮南县城谈新交友，下一秒就揭示了县城其实是虎贲军安插的资深暗卫。在县城知晓了谢怀安的身份来找他后，谢怀安喝酒间突然出刀杀死了县城。就在观众刚接受这个事实时，剧情神反转，原来一切都是谢怀安精心策划的假死大戏，目的就是帮身不由己的县城脱离控制。这些让人拍案叫绝的反转之所以不突兀，关键就在于创作者埋得好伏笔。早在反转揭晓前，剧情就悄悄埋下多处线索。在第1集谢怀安看向周末地上的讨伐角纹，他就已经开始怀疑周末的身份。在离别宴上，谢怀安故意自曝身份，也是为了让周末做出选择，全都是伏笔。当真相大白，观众回头细品，会发现所有细节严丝合缝，一条条推理最终实现逻辑闭环。谢怀安的谋略除了机智应对危机，更厉害的是主动布局全局。他层层设计引起虎贲内斗，巧妙推波助澜，实现借力打力，藏兵向救人行动。他早就安排盟友韩子陵潜伏卧底，最后里应外合。攻心更是他的拿手好戏，
靠着对利害关系的精准剖析和后果的冷静呈现，让关键人物心甘情愿为己所用，把顶级谋士的人心操控术玩得明明白白。在视听语言的呈现上，剧集同样满是匠心。长安城的街巷市井、深宅大院、暗线据点各有特色，在精心还原古典韵味的同时，每一处场景都精准服务于剧情氛围的营造。克制的镜头运动和富有层次的场景设计，让紧张感在静谧中悄悄蔓延，实现了视觉美学和叙事表达的深度统一。在文化创新上，剧中还融入24节气元素来推动命运转折，展现了火刀、古代造纸术等非遗技艺。在 IP 改编扎堆、同质化竞争白热化的当下古装剧市场，《长安24记》的成功和《唐朝诡事录》等优质原创剧集一起，清晰地印证了观众永远渴望真正的好故事。优质内容不需要顶级 IP 的流量加持，也没必要陷入元素堆砌的怪圈。只要坚守讲好故事的初心，深耕剧本的内在逻辑，打磨好每一个有血有肉的人物，用严谨的创作态度对待观众，就一定能赢得市场的真心认可。